因为我们今天讲到是国人十大死因，第七名是慢性下呼吸道的疾病嘛，好，那第一型就是慢性阻塞性肺病，第二型气喘。气喘，大人小孩，周遭有蛮多朋友有这样子的问题哈，请教一下林医师，气喘它的症状有哪一些？那气喘主要的症状呢，就是咳嗽会带有那个咻咻咻那个声音，咻咻咻的声音。那有些人呢，是在你很仔细听，他有时候听不到那个咻咻的声音，但是他就是反复咳嗽给你看。那有些人是在半夜才咳得更厉害也有，所以这个症状来讲就是咳了，主要是咳嗽，然后喘。尤其是在运动起来的时候更明显的会喘，对，那三更半夜跟清晨的时候更容易发生问题，对，它会在比较湿的时候容易喘，是比较干的时候容易喘，多可能都可能太干燥太冷又干的空气里面它容易喘，比如说在冬天寒冷又很干燥的季节你去跑一跑可能就喘了，那在潮湿呢，潮湿的时候会很多的过敏会容易有发生，就是说尘螨啊霉菌啊这些容易发生，所以气喘也可以在很潮湿外也可以一样会发生，所以两个都有可能，所以只要温度上有些变化，湿度上有变化，气压上有变化，情绪上有变化，过敏上的一个变化，它就会发生症状。好，罗医师有没有补充？的确有，刚才林医师有提到，在清晨的时候为什么特别，又是在半夜容易咳呢？因为在我们这个凌晨三点到五点哦，中医就叫手太阴肺经，手太阴肺的经络，肺的经络。手太阴肺经。对，为什么说中午晚上十一点到一点要睡觉，那时候是肝胆经，所以这个古人的发现都是说肺经在干嘛？它在排毒，所以晚上夜咳的时候父母一直想用止咳药，其实这我认为不见得是对的，因为他在咳实际上就是一种排毒的动作，给他发出来就好，对，这种过敏的反应，它这种不管是温差运动或者是过敏，它就是一种排放的作用，只是说为要把那些原因找出来。那一般我建议我都会很建议那个有气喘体质的父母，我们不是晚上会帮小朋友洗澡吗，或小孩子他们自己会洗澡，我就鼓励他用吹风机呢在我们的那个我们的气管后面的穴道，就我们脖子的地方，对，刚才教练有提到大椎穴，就是我们督脉，在我们从我们的后脑勺用吹风机吹个三五分钟，那不要太大力，要吹到都烫伤都不行了，就是督脉温风，对，或是热敷，其实多做这个动作你会发现真的这个药可以少吃很多，这个免疫力啊，在中医来说这叫做要扶正固本，让免疫强，像最近不是电视上讲冬泳吗，我们知道小朋友要预防感冒，可是有时候给他锻炼一下，不要当温室的花朵，给他去这什么给他晒晒太阳啦，去给他冬泳一下，免疫力，好像日本小朋友冰水澡都不可能，对，日本他们成年礼他知道你要跳那个冰水的，让你的免疫力比较强，代表你已经有成人能够自己照顾自己，所以我们还是在气喘的部分，你本身因为过敏源你预防不完，你抽血抽不完的，可是你自己的体质你是可以靠自己免疫力的，按穴道啦，热敷我们的脖子啦然后给他运动啦晒晒太阳，在饮食调理，我们营养师特别在乎这饮食的部分，还有这个作息规律，其实对这个气喘都有帮助的，是哈。好，那林医师一般我们会把这个气喘跟感冒哈症状有点傻傻分不清楚，好，会觉得我到底是气喘还是我到底是感冒，气喘感冒怎么分？有时候真的很难分了哈，因为同样咳嗽流鼻涕就是那跟感冒没两样，可是呢咳嗽的声音，当然如果你有经验的话我可以从咳嗽的声音分出来，因为气喘是一种下呼吸道的咳，对，所以它咳你会感觉它咳得很深很紧，但是一般如果感冒的咳呢是喉咙很痒，上呼吸道上呼吸道的咳，那种咳呢就是喉咙有刺激很想很痒很痒想咳，那另外呢感冒的人呢会发烧，如果是纯粹气喘的人不太容易发烧，常常也不会发烧，不过呢换那个有时候很难讲，就是说很多感冒的人呢他也会诱发气喘，所以有时候你很难分得很清楚，就是这样，不过气喘如果你治疗得好可以瞬间解决，你如果懂得知道他的问题所在的话，有时候吸一个气管宽全部都解决了，瞬间就解决了，对，可以这么快速，但是感冒没办法，感冒它就是要一个时间，7到10天，那气喘如果你不好好解决，你不懂得怎么解决的话，它拖得比感冒还久，它可以咳几个月咳几年这样咳下来，因为你没有对症下药气喘如果不去治疗它的话会怎么样，最后会怎么样，所以就像慢性阻塞性肺部疾病一样会造成肺气肿，你就会肺气一样啊，会造成这些慢性阻塞性肺部疾病，其他的并发症其他的并发症，对，那气喘严重的话
也可以造成死亡啊！你看嘛，林翠气喘不过来。对，林翠、邓丽君、崔爱莲就是这样死的、啊。对耶，我记得上次林医师在我们节目当中一直提到这几个大明星，这上来都是气喘死掉了。好，所以气喘积极的治疗法是什么？其实，气喘是一个你懂得怎么治疗的话，很快耶，我觉得很快速。你不要让它拖太久才治疗，拖太久你那个整个肺部啊、肺泡啊，整个都坏掉之后，你再用药呢会。因为花很多时间，而且要用很多很强的药才有办法把它恢复回来。可是如果它刚开始发生的时候，你马上积极给它治疗，不管你用到类固醇的，用到气管扩张剂的，用到什么其他的药呢，它可以很快解决掉，它不会拖下去，不会拖下去就比较不会变成慢性的一个变化出来。所以它是一个良性循环跟恶性循环的一个疾病。是，好，那我们就来看看诱发气喘的一些因素是什么呢？好。诱发气喘发作的因素，来，第一点遗传，第二点过敏源，第三点感染，好，第四点气温的变化，第五点药物，好，第六点情绪的因素，第七点运动。那刚才林医师还有我们罗医师几位专家都有提到这个遗传嘛，哈，还有过敏源，好，所以过敏体质跟气喘之间的关联性是什么？气喘是一种过敏性的疾病，所以它两个因素决定了这个人会不会发生气喘，一个就是体质，就遗传体质，另外一个就是环境因素，环境因素就包括后面这几项了，过敏源啊、感染啊、气温的变化、药物、情绪因素、运动，这些都是后天的因素，所以这两个因素呢就决定了这个人会不会发作气喘。可是呢，先天因素我们没办法控制，因为人是与生俱来，人没办法选择父母亲，但是你可以选择你的环境，你可以改善你的环境，所以从第二项到第七项都是你可以决定的。你可以过敏源，你可以在家里做环境控制，把它做得比较没有过敏的问题。感染你可以避免一些人群啊，避戴口罩啦，避免随便不要拿手随便去摸摸摸鼻子、摸眼睛、摸嘴巴。气温的变化，你也许穿暖一点啦，在有那个温度控制的地方啦。太冷的时候不要出去外面跑步啦。这种可以解决。药物，你选择你不要诱发你的那个药，比如说像有些那个治疗高血压的药物啦，那就是交感神经抑制剂那一种药不要用。还有些像阿司匹林类的药也可能会诱发。那情绪因素呢？情绪很激动的时候，情绪也会诱发气喘，甚至大哭大笑都可以诱发气喘。你是说我没有病的情况下，我因为大哭或大笑就气喘？因为这个气喘应该是短暂性的吧？对，大哭大笑的时候你在做什么事情？你在做深呼吸。对不对？你在大哭大笑的时候，你在快速呼吸。快速呼吸的时候呢，我们的气管呢会冷却，而且会比较干燥，那可能就会造成气喘。还有情绪很激动也一样，对。有啦，电视剧里面都是这样子，情绪错气错气到就喘起来，无法喘起来了。还有运动啊，你去运动，尤其是天气很干燥又很寒冷的，就会有这种问题出来。但是你如果控制得好呢，这些都可以控制，唯一你不能控制的是你的遗传。OK。对。好，所以大家说不能根治，主要就讲遗传，你没办法根治。是，但是后面这几项你是可以解决的。好，来，在中医的观点，那小孩子治疗气喘的方法跟大人会有不同吗？的确哦，像小朋友气喘是我们父母最担心的。接下来看我们中医很大族群也是跟这个过敏体质有关哈，因为小朋友他的呼吸道抵抗力比较还没有成熟哈，然后跟老人家一样，老人家是退化老化或是没有保养好。刚才林医师有提说哈，我们不能选择自己的父母哈，我们可以选择环境。那上我们就算没有办法选择环境，因为环境你一直也都提到，就是很多污染物啦、抽烟啊，或者是过敏源吃的这些过敏食物啊、尘螨，那可以我们可以选择我们怎么样照顾小朋友的健康，照顾自己的健康。那我们可以来提供，像我们最近哦，这个比较我们中医蛮热门的，在两岸三地都很热门，叫做三伏贴或三九贴。夏天叫做夏天叫三伏贴，冬天叫三九贴，这跟节气有关，就是说很多冬病夏治，就是冬天很容易犯的老毛病呢，气管气喘啊，过敏，那我们就夏天来治。那事实上冬天很严重的时候，我们冬天就可以治，叫三九贴。那怎么贴呢？夏天的时候贴腰椎，三九贴，贴完之后因为是就累了嘛，运动那个交完都累了，就睡着了，睡着起来把它撕下来，六七个月没有